总统大清掉，甲夫人来甲现场，亲戚甲证人一手第一。副总统小碧琴嘛穿金点解粉小洋装出现。中华民国第十六任正副总统就职国宴，头一届刷来台南举行。大清掉感谢外宾带来唔呐祝贺，各台湾人民坚定的友谊。我要再度感谢各友邦元首及贵宾，还有各国使节代表，以及来自海外的贵宾，共有500多位参加我跟美琴副总统就职典礼。你们所捎来的不仅仅是祝福，你们还带给台湾人民坚定的友谊，也带给台湾社会力量。干杯 ！Cheers！ 干杯！干杯！过年现场真侪贵宾来自海内外祝贺团，各有外国使节，总共500多位贵宾来祝贺。各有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嘛亲身来到台湾，现场会布置以“红椒佛摩萨”为主题，喷友好国家国旗的蝴蝶兰，真有台南的特色。那今天的菜色，我们的食材是来自22个城市，那么每一道菜的烹调的做法，其实是兼顾到台湾每一个族群的做法，也就是我们希望用国宴能够展现台湾多元族群文化的特色。大家即将到高铁站的时候，台南高铁站的时候，应该如果注意的话，会先经过台南市新市科学园区。在这个科学园区里面，有全台湾最先进的半导体制程，台积电就在这个园区里面。身为台南市的老市长，大清掉嘛，甲外宾小介台南，就这个宴，为菜色到布置拢真用心，要予参加的贵宾拢留下难忘的回忆。美食新闻，台南市报道。赶紧替恁出力 MOD 的遥控器，伫自选的项目内底来加入民视新闻台，为恁带来上届及时、上届正确的新闻内容。